关门住这是？啥意思啊？你这？我这他妈自己拍点视频玩，完事你上哪我坐你直接免费送到地方。有啥条件呢？没啥条件，不要钱。正好对面有个加油站，哥们儿，完我去加点油啊。好嘞，好嘞。我放首歌听啊。啊，好了，小点声。没事儿。